如果能对自己的角色说一句话，会说什么？爱情方面争口气。自己和角色最大的不同点是什么？三二一。还没说完三二一呢，从来。三二一。打戏最难。要控制表情。对。穿着这个衣服拍一张照片，他演那个扔火球吧，穿着衣服罚他的时候扔火球。行，穿着这身衣服录视频的时候，说相柳大人，我们咬我！我现在觉得风露好可怜，人家都没有出场，凭什么要接受这样的惩罚？